很多民众上网查东西的时候都会使用关键字去搜寻，而就在这个时候呢，现在出现了这个有趣的行业，叫做关键字认证讲师。工作的内容是让客户的网络曝光度提高，借由有效关键字可以更容易被网友发现。就有才刚毕业的大学生透过了这个工作，短短一年赚进了百万年薪。